日前，管晓彤在自己的社交平台晒出打羽毛球自拍，见她素颜出镜，满脸胶原蛋白，元气满满。管晓彤的素颜一直都很能打，淡妆也很漂亮。管晓彤真的好自律呀，难怪她的身材可以这么好。这一次，管晓彤还晒出了运动场馆的内景和当时的蓝天，的确是很适合运动的好天气、好地方。从照片来看，管晓彤的运动量应该非常大，白嫩皮肤还泛着粉红色，头发也乱糟糟的，夹杂着汗水呼在脸上，看起来较为凌乱。不过不得不承认，管晓彤保养得实在好，即使是不化妆的情况下，她的脸上也没有半点瑕疵，皮肤状态也接近满分。当天，管晓彤身穿灰色运动服，在专业的羽毛球场肆意地挥洒汗水。运动过后，管晓彤还由衷地表示，流汗的感觉好开心。素面朝天，看起来十分乖巧。果然，运动是美女保持好状态的必要一步，看起来皮肤超级棒。喜欢就订阅呗。